原标题，他是开国上将，一生忠于毛主席，历来瞧不起张春桥，称要带兵勤王。他八岁入少林寺当和尚，入佛门八年，苦练了一身硬功夫，丈把高的房子可纵身跃上，不会踏碎一片瓦。此后投奔革命，戎马一生，叱咤风云。他爱喝酒，年轻时一次喝两斤老白干不误事。他在任南京军区司令员时，别人劝他戒酒，他说酒不能戒，喝酒可以多吃菜，能和煦，能治病。他是最具传奇色彩的开国上将，他性情刚烈，为人忠正，侠肝义胆，充满着勇猛无畏的大刀精神，堪称铁血悍将。他就是开国上将许世友。许世友，许世友在60年戎马生涯中战功赫赫，百死一生。毛主席说，许世友是原战将，打红了胶东半边田，了不起，了不起。在许世友的一生中，对他影响最大的人要数毛主席。他对主席的敬重、忠诚、崇拜到了无以复加的地步，他把自己誉为主席的匣中宝剑，主席指向哪他就杀向哪，是为知己者死，见为识己者笑。许世友1966年发生的大事件后，和众多将领一样，许世友很不理解，很不得力，但鉴于是主席的指示，将领们谁也不会反对，只是在自己方面找原因，用他们的话说，是不是不想跟，而是跟不上。还有人形象地说，毛主席走得太快了，我们跟不上。主席就是一列风驰天彻的划时代的高速列车。许世友1966年后受到冲击的许世友就避难躲进了大别山。1967年8月6日许世友在南京的家被反抄了，局势如此严峻，许世友心急如焚，他嘴里不停地念叨着，三国英雄没有好下场，死的死，来伤的伤，我活着是毛主席的人，死了是毛主席的鬼。关键时刻，周总理打过电话到南京说，不许批斗世友同志，如果有人要纠批的话，我一小时内就赶到南京去，这不是我个人的意见，这是毛主席的指示精神。毛主席和许世友1972年12月22日军区对调会上，主席把许世友从后排招呼到前排说，汉朝有个周勃，是苏北沛县人，他厚重少文，汉书有周勃传，你们看看吗？又说，你也是少人吧，你就做周勃吗？十大前主席有意让王洪文接班，许世友却蔑称王是儿童团。本前主席曾不止一次地问许世友，中央出事怎么办，许则坚定地表示绿兵勤王。主席几次撮合许世友和张春桥，希望这一文一武携手将文进行到底。文初期他让张春桥出任南京军区第一政委兼党委第一书记，就是要许张联手稳住半壁江山。许世友不买账，竟然说，要我跟他合作，我宁肯跳长江。他打心眼底历来瞧不起文那帮秀才，尤其是那个戴眼镜的，碧浪万千众，多少英雄当年小时海陆空，仇打荒山金圣地，万紫千红，历时至奇功，壮志长虹，怒看海下走奢宠，是扫妖分海国土，金马台横返回搜狐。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